朋友们好啊，2022年的1月18号，星期二，我们继续说国史，给大家读一篇文章，给大家读一篇《人民日报》1964年10月6号第600上发表的一篇文章，标题叫《上了生动的一课：毛泽东思想的颂歌》。工人、农民、战士、学生座谈音乐舞蹈史诗《东方红》，作者是清华大学学生胡锦涛。看了音乐舞蹈史诗《东方红》以后，我的心久久不能平静。旧中国沉重的苦难，革命先辈们抛头颅、洒热血，从事艰巨的革命斗争。胜利的红旗插上了天安门的情景，蓬蓬勃勃的社会主义革命和社会主义建设的繁荣景象，都教育着我，鞭策着我。我从内心感到，这不仅是一场很好的歌舞，而且是一部中国革命的巨大史诗，是党领导下的40多年革命斗争的缩影，是对我们进行阶级教育和革命传统教育的好教材。它赋予我们巨大的精神力量，给我们上了生动的一课。对于我们这些没有受过旧社会苦的年轻人来说，音乐舞蹈史诗《东方红》给予我们深刻的忆苦思甜教育。从旧中国的苦难一场里，我看到在旧社会三座大山的压迫下，劳动人民食不糊口，衣不蔽体。他们肩上压着沉重的负担，在皮鞭下牛马似的干着活，却过着牛马不如的日子。残酷的国民党反动派还要抓壮丁，弄得劳动人民家破人亡、妻离子散。无耻的帝国主义者，他们吸尽了中国人民的鲜血，还任意残杀中国人民。的确，不懂得剥削就不懂得革命。这种阶级的深仇大恨。国家民族的耻辱，我们永远也不能忘记。我们要把革命进行到底，要把黑暗的剥削制度从地球上消灭干净。因为舞蹈史诗《东方红》使我更进一步体会到我们党和毛主席的伟大和英明，使我下定决心，更加坚定地跟着党走。歌舞中充分地显示了从党成立的那一天起。中国革命就走上了新的历程，特别是遵义会议确立以毛主席为首的领导以后，我国的革命事业更进入了蓬勃发展的新时代。是在毛主席的指引下，红军完成了举世无双的25000里长征；是在毛主席的号召下，解放区开展了史无前例的大生产运动；是在毛主席的领导下，取得了抗日战争和解放战争的伟大胜利。是在毛泽东思想的光辉照耀下，今天我们又高举三面红旗，取得了社会主义革命和社会主义建设的辉煌成就。这一切都雄辩地证明，我们的党是伟大的党，毛主席是伟大的领袖，他代表了马克思列宁主义普遍真理，他代表了我们6亿5000万人民的革命呼声。我要更好地听毛主席的话，学习毛泽东思想。坚定地跟着党走，永远前进在毛主席领队的革命行列中。看了这场歌舞，联想到今天大好的革命形势，我深深感到我们年轻一代肩上担子的重大，我们的革命先辈吃尽了千辛万苦打下了今天的江山，我们青年一代能不能接好革命的班？这是关系到我们的党会不会变质，我们的国家会不会变颜色，我们的革命事业能不能进行到底的严重问题。我们绝不能把先辈们流血牺牲得来的革命果实从我们手中丢掉。我是一个青年学生，要更好的听党的话，听毛主席的话，努力学习毛泽东思想，努力吸取革命先辈的革命经验。
和工农群众相结合，走革命化的道路，走劳动化的道路，绝不辜负革命先辈的期望。1964年10月6号，《人民日报》胡锦涛同学的文章。写的挺好啊，尤其是这个这段话啊，我们青年人、青年一代能不能接好革命的班，这是关系到我们的党会不会变质，我们的国家会不会变颜色，我们的革命事业能不能进行到底的严重问题。我们绝不能把先辈们流血牺牲得来的革命果实从我们手中丢掉。那么我们就说一说胡锦涛，我们就说一说最后终于还真就接了共产党的班的这个胡锦涛。我们看一看啊，这个革命先辈吃尽了千辛万苦打下的江山啊，是不是依旧那样的巩固。我们看一看啊，这个中国共产党，在胡锦涛作为党魁期间那十年光景里头是否变了质。那么社会主义的新中国在胡锦涛任国家主席的十年时间里是否改变了颜色。那么中国共产党人和中国人民从事了几十年的革命事业，革命果实是否依然胡锦涛啊，胡锦涛1964年10月份能在人民日报上发这样的文章，你就可以看得出来，你就可以一看就能得出一个结论，就是大学期间的胡锦涛就是一好学生。胡锦涛确实是好学生。胡锦涛是应该说是平民子弟，从小就是个好学生。小学中学一路一直到大学。清华期间的胡锦涛除了一门功课4分以外，其余全是满分，全是5分。名副其实高材生，然后呢，又是个非常听话的好学生，就是有点像什么呢？驯服工具一样，驯服工具，就是按照刘少奇的共产党员标修养来说呢，胡锦涛应该是那个年月里头修养比较好的这个好学生。那同时呢，胡锦涛是1964年10月6号发的这个文章。他是半年前加入了中国共产党，就是1964年4月份，胡锦涛是加入共产党。尽管他在清华申请入党也不是特别顺，曾经还没被通过过，只是到了1964年的4月才正式的成为了中国共产党的一位党员。那么呢，这样一个有着共产党人修养的，还有修养还不错的这样一个好学生，听话的好学生，很驯服的好学生，那应该是什么样子呢？学习好，不仅学习好，还有什么？大学期间非常活跃，积极参加各种活动，文体活动，那他还特喜欢舞蹈，胡锦涛还是特热衷于跳舞啊。当然那时候那个舞蹈不是贴面舞了，是不是啊？不是资产阶级那种的，贴面舞了，华尔兹了什么的，是吧？胡锦涛就是喜欢跳舞，跳革命的舞蹈。然后呢，他还曾经担任过这个清华大学学生文工团的舞蹈队的团支部书记，从团口的工作那时候就开始了，在团口的工作，没等毕业呢，胡锦涛那时候就在上水利系就开始后。高年级了就开始做低年级的政治辅导员，就辅导员。那么呢，64年4月份入党之后的
半年以后，这不就是国庆十五周年吗？国庆十五周年的时候，胡锦涛做一个听话的好学生，被选进了清华大学100个学生组成的这样的一个也是个演员团队吧啊，他们也曾经参加了这个东方红的这个排练，东方红的排练，但是后来可能呢没登场，他们属于帮忙的业余的啊，业余团体啊。那么呢，他对于东方红整个的这个过程排练的过程，他就有过参与啊。最后呢，他又看了这场演出。而在这看演出之前的10月1号啊，胡锦涛因为是听话的好学生啊，所以他又被选入清华大学的游行队伍啊，然后参加了国庆大游行，从长安街上走过，向毛主席挥手，高呼“毛主席万岁”。就这么着，你看参加了这个东方红的排练了，然后呢还看了东方红了，然后呢还参加了国庆游行了，看见毛主席了，就这么着，新党员胡锦涛同学就写了这篇文章，上了《生动的一刻》。那么胡锦涛呢，好学生的生涯结束了，毕业了。他毕业后一开始他是被留校了，留在清华水利系了，当辅导员，当搞科研了，当老师。但68年的时候，离开清华去了甘肃，到了这个刘家峡水电站，后来呢又到了甘肃省的建委，反正都是开始从事这个技术工作和行政工作。其实他技术工作的从事的时间不多不长，主要是搞行政工作。那么呢，他就是在刘家峡和甘肃省建委工作期间，他就得到了一个人的赏识，这个人就是大家说的胡锦涛的这个政治导师，也是他的恩人。当时任甘肃省委书记的宋平，就是周恩来曾经的秘书，40年代末的时候，周恩来的秘书，后来甘肃省委书记。到后来，大家知道了啊，宋平，最高的职务做过中共中央政治局的常委，你就可以想象了。你说他当省委书记的时候，他就赏识胡锦涛，然后他一路升迁，当了政治局常委了。你想，这胡锦涛会是什么样的一个成长的轨迹，是不是啊？不仅宋平不仅赏识这个胡锦涛，哎。还把胡锦涛引荐给了一个人，谁呢？当时的中共中央总书记，曾经的共青团中央第一书记的胡耀邦。随后，在1982年的9月份，胡锦涛就进入到了共青团系统，出任了共青团甘肃省委书记。1982年，82年的时候。胡锦涛时年40岁整，属马的，40岁做了共青团甘肃省委书记，而就在同年1982年这一年，中共12大上，共青团甘肃省委书记胡锦涛被当选为中央候补委员，40岁候补中委，从此这个胡锦涛、宋平、胡耀邦。就这样的关系掐上了之后，开始进入了仕途上的这个是个训跑期，上了高铁了啊，就上了高铁。几个月以后，中央候补委员胡锦涛那就不当共青团甘肃省委书记了，直接进了北京，担任了共青团中央书记处的书记，全国青联主席。1984年出任共青团中央的书记处的第一书记，42岁啊，团中央第一书记。
胡锦涛在中共党内这个崛起，应该说这个真正的起点啊，中共高层的这个崛起，高层之内崛起的起点，就是在共青团中央第一书记这个任内就开始了。那么，有了地方工作的经验，有了共青团口的这个工作经验，有了共青团中央第一书记的这样的政治履历，1985年的时候，中央一度想让胡锦涛出任中共中央宣传部长，85年的时候，但是呢，可能各种因素吧，就没做上这个中宣部的部长。你现在来看，可能是好事啊，而是把他外派了，派到哪儿去呢？派到了贵州省，贵州的省委书，当时的省委书记朱厚泽，出任了中宣部长，那么留下这个贵州省委书记这个圈儿给了胡锦涛。那么胡锦涛在贵州期间曾经创造了一个什么毕节的一个生态什么生毕节生态区这样的一个扶贫工作经验吧，这是胡锦涛在贵州时的一大政绩。那么当时的胡耀邦啊，在中办主任温家宝啊、裴同佳什么的，也都到贵州给胡锦涛站台捧场啊，支持胡锦涛的工作。后来89年的1月份，有了4年主政一方履历的正省级干部，中共中央的这个他当时还是候补委员，还是胡锦涛13大上当的中央委员。那么胡锦涛89年1月份的时候出任了西藏自治区的党委书记，接替了伍金华。伍金华那时候工作不利，好像，然后就给调下去了，把胡锦涛派上去。西藏，胡锦涛在西藏的这3年，是胡锦涛一生最重大的转折点。他刚到西藏的时候，其实点儿时机特别特别的不好。他1月份刚到这个西藏接任没几天儿，这个当时的全国人大常委会的副委员长，就是西藏的两大宗教领袖之一的班禅额尔德尼却吉坚赞，就在日喀则就去世了，就心肌梗塞，心肌梗死，才51岁啊，班禅。大家想一想，50年代初时候，达赖和班禅两个西藏宗教领袖去北京，毛主席接见他们，一个小伙儿，一小孩儿，两个小孩儿，其实就是这样子啊。当然，你看毛主席对于西藏的宗教领袖当时多，真是礼遇有加呀！真是礼遇有加。这以后什么机会我们说说啊。那么班禅在日喀则就突然间就去世了。这个事儿当时就被人给利用，就被西藏的这个要求独立的搞藏独的一些人就给拿过来说事儿，然后就开始流言四起呀。加上，尤其是因为80年代初啊，这个胡锦涛啊，这个不是这个胡耀邦，不是在拉萨的时候，在西藏的时候，就脱口而出一系列的胡适的民族政策，是不是？不是把这个曾经的农奴主什么的西藏贵族什么他妈都给平反昭雪了，然后都扶持到了西藏党政军的各个要害的部门要害职务上去了，然后纷纷的就把在西藏的害人的往回撵往回撤嘛，是不是？这个大家感兴趣的话可以回头翻墙，这个新伟哥曾经有这个胡锦涛西藏民族少数民族政策的那么相关的章节，说的非常非常细。就是因为这样错误的民族政策，导致了西藏从80年代开始就开始人心惶惶了。
西藏他们那个藏族就开始活跃起来了，然后这个翻了身的这个农奴主们，那不是农奴，是翻身的农奴主们和这些贵族们就开始他妈离心离德，对共产党也来切齿，然后就开始这，包括跟境外的势力就开始勾搭连环，就他妈要琢磨西藏闹事儿。而班禅热德尼契一先赞去世这个事儿，正好是他们的一个契机。于是呢，在他们的蛊惑煽动之下，哎，就开始有一些人就在拉萨就开始搞示威游行。示威游行最后发展成为骚乱，那八角街什么的都不得了了，局势非常非常之紧张。胡锦涛到西藏时下车伊始，屁股没坐热就碰这事儿。到三月八号的时候啊，中央宣布拉萨建严。嗯，那时候我上大学了，我们听说了啊。然后呢，这个中央宣布拉萨建严。胡锦涛闻风而动，这有尚方宝剑吗？我说，然后就开始迅速响应，就开始处置这个骚乱。听说开了枪，听说是什么呢？听说是胡锦涛建议中央实施建言，然后呢要武装镇压。听说是胡锦涛给中央打了电报之后，汇报上去之后，中央就开始讨论，就开始研究。而中央最后的意见还没有到达拉萨的时候，没有到西藏的时候，胡锦涛那边已经动手了。我确实是见过那张照片，背景是布达拉宫，然后胡锦涛是左边啊，左边是胡锦涛，右边是当时西藏军区的司令啊，叫什么名我忘了。胡锦涛当时真就戴着一双白手套啊，就在这指挥部队，就镇压。那主要的这个好像是这主要的这个闹事的地方，就那八角街，那是个中心地带吧，嗯。听说这边已经动了手了，中央电报才到。同意胡锦涛这么干，其实胡锦涛都已经开始干了。胡锦涛说这个事儿可拿了大分了就，就这么着，然后就迅速的平息了，社会秩序就恢复。嗯，那么这个事儿，当时对中央，包括对邓，这个震动都很大。在此之前的时候，听说中央上那些老人们，对胡锦涛这个乳臭未干的这么一个后生没抱什么希望，以为他能干什么，一学生出身，共青团干部是不是啊什么的，也没打过仗是不是啊，没见过这阵势，怕他压不住啊，说的这没长胡子的。嗯，听说胡锦涛漂漂亮亮干完这一把之后，邓小平都替他说话。听说邓小平当时在老人堆里头说，你们都说什么小胡什么什么软，说小胡他妈的弱，你看他软吗？他弱吗？他不弱，挺硬。胡锦涛在邓小平这儿就是西藏评判这个事儿得了大分了就。嗯，那么呢，大家就认为这个胡锦涛不得了，这小子他妈的年轻的，然后但是行事果敢，敢负责，那这不得了，这不得了。然后呢，一看那平息了。骚乱是不是啊？那这对党极其忠诚是胡锦涛。就这么着，胡锦涛在中共党内应该说是名声鹊起了，应该说为他几年之后他的一步登天就奠定了，哎呀，这最大的一块基石。那么92年的10月份，在中共14届一中全会上，当时。在邓小平的授意之下，由中共中央政治局常委宋平推荐，由当时的邓丽群提名，胡锦涛越级就当选为中共中央政治局的常委了。你要知道啊，他13大上才是中央委员啊，1987年。胡锦涛这个人就是12、13、14这三次党代会上，胡锦涛就成就了自己一辈子。12大是候补中委，13大是中委，14大就直接越过政治局委员，直接杀入政治局常委。那胡锦涛不得了啊，那个时候14大进常委，排名第7，排名老7。但是他是中共中央书记处的常务书记，
相当于王大病前彭真的角色，管常务工作啊。那么十四大这个邓小平的授意，宋平的推荐，邓丽群的提名，最后成就了胡锦涛在党内的这样的一个地位，就意味着什么了呢？就意味着中国共产党，这种所谓的接班体制出了一个新事儿。什么事儿呢？就是邓小平隔代指定接班人。就说十四大上，邓小平就为江泽民安排好了接班人了，你之后就是他。什么意思？那意思就是江泽民你也就被安排你自己的接班人了。十四大，然后十五大呢，继续做中央常委、政治局常委、中央书记处常务书记，跟十四大一样。但是胡锦涛那马上就要迎来他的2002，迎来中共的十六大，胡锦涛就要成为中共的党魁了。胡锦涛十年小媳妇儿，充分发挥了清华大学那个听话的好学生，那个驯服的好学生，那个功力啊，十年呢，你换一个人啊，都很难像胡锦涛那样能做的那么稳当。储君呢，中国历史上的储君说废就废，你想习近平不也仅仅做了五年的储君吗？啊，胡锦涛竟然做了十年。50岁一直做到了60岁。那么呢，这说的是什么呢？这说的是胡锦涛的这个人的一面。什么呢？说他是个好学生，在清华的时候好学生，然后呢在宋平，在甘肃的时候是宋平的好学生，然后后来进了这个团中央之后是胡耀邦的好学生，然后呢后来成为了邓小平的好学生啊，反正就是始终是好学生。这个好学生在储君的位置上待了十年，证明了自己是个好学生。这是胡锦涛的一面。胡锦涛还有一面什么呢？就是他是一个中国新中国历史上的一个弱主。一个弱主。你对比一下今天的习近平。你对比一下他的前任的这个江泽民，你胡锦涛不是不折不扣的一弱主，干了十年中共党魁、党政军一把手，到最后退休的时候裸退，然后到退休的时候也没混着一个核心，一直到退休的时候，退休之前还是以胡锦涛同志为总，以胡锦涛同志为总书记的党中央，连一个以胡锦涛为核心的党中央都没混上。就这么个弱主，不仅没混上核心啊，一开始接班的时候还接了半个班，枪杆子在江泽民的手里又足足的长了他妈两年。两年多以后，江泽民还安排了两个督军，哈哈，就是两大腐败分子，他妈徐载厚、郭伯雄做监军，哈哈。再配合上这么一个贾廷安啊，清华大学胡锦涛的校友，这个曾经在公开和私下的场合里面说过胡锦涛，说胡锦涛啊，这个所谓国内有一个什么自由记者啊，哈哈，持异议人士那个高瑜啊，高瑜在多少年之前，这多少年，十多年前差不多，曾经呢跟胡锦涛的清华校友们多有这个联络，也披露出过一些信息。清华校友当时他们就说，所以在高层观察了十年，就隐忍了十年，当了十年小媳妇儿的胡锦涛才接上班。一方面呢让胡锦涛知道了整个中央政治的大致的这个规则规矩。他也知道了中央的各派各系之间的关系，也知道了上面的风向啊，各种风向那都基本上秀得一清二楚啊，各派各这个各种力量
啊，这个都是怎么治好的？大家这个能够合作的东西是什么？然后哪些东西水火不容的？什么所有这些东西都看得一清二楚。所以呢，胡锦涛也非常清楚，因为自己也不是官二代，自己呢也这个应该说看看自己的履历，是不是啊？最后的成就这样，他也挺知足，也挺知足。但他非常清楚，他这个儿子不是亲儿子，不是亲儿子。邓小平之所以指定他做隔代接班人，很大程度上也有制衡江泽民的味道在里头，意图在里头。清华校友说，胡锦涛知道自己是一个过继的儿子，只是一个坐堂的女婿，所以呢，说胡锦涛只能听家里人的话。这就是胡锦涛10年里头，你看，你说他听谁的话？胡锦涛10年稳稳当当，稳到了让你都着急的程度，就那么个人，做人做事。但是自始至终，其实胡锦涛听谁的话？他听邓家的话。这就是清华校友说他只能听家里人的话，就是这个意思。我曾经说薄熙来的时候啊，因为薄熙来也是胡锦涛任内被打下去的，胡锦涛任内打下2个政治局委员，最高的。这个最高职务的就2个政治局委员被打下去了，一个是上海的陈良宇，一个是薄熙来。我说薄熙来的时候，大家记不记得我曾经说，这个温家宝是怎么布的局？最后温家宝是怎么样获得了胡锦涛的支持？我说温家宝是游说了邓家，告诉邓家，按照薄熙来这种打法，以后邓家都得被装进去。让邓家感觉到了薄熙来的威胁，所以邓家出面，邓朴方出面做了胡锦涛的工作。很简单，你是我爸爸安排的，你今天这个位置是我爸爸给你的，最后胡锦涛默许了温家宝倒戈的这个事儿，才有了薄熙来的。对薄熙来呢最后的一击，所以胡锦涛听邓家的话，然后清华校友还披露另一件事儿，就是什么？就是胡锦涛身体不怎么好，他在任就是做党魁那十年，做总书记那十年里头，胡锦涛身体不好，尽管咱们看不着啊，咱们看不出来，这也就反证了什么呢？印证了这个习近平18大之后，你看18大之后，习近平喜欢阅兵。有几次阅兵，什么这个场合什么的，包括开党代会，这不胡锦涛不都那前任嘛，是不是都出席了吗？但是全国人眼见着这胡锦涛的身体，这一夜之间就垮了。退了休以后，这胡锦涛这身体真是江河日下呀！你尤其是去年七一这个建党百年，在天安门城楼上，江已经去不了了。你看这个。胡锦涛去了，但你看胡锦涛那已经瘦成什么样，老成什么样子了。胡锦涛跟我老父亲同岁，42年属马的，他这身体都不如我老父亲。正国级啊，就那么养着啊，就不行。底子不好，还是怎么着？还是长期做的好学生做的，积育成疾，也未可知啊。所以清华校友都说，你看他身体也不怎么好，然后呢说这个说在那干这个10年呢，有的人说什么，还甚至有的说中央的一些老人老常委都这么说，说这胡锦涛就这么干，是不是？这不是人过的日子呀？你这么整啊，是不是？早点下来算了。说都劝胡锦涛，说你这也不是人过的日子。说胡锦涛，我以前曾经说过，你说部队2大监军。监军之前，江泽民又多干了2年，就不交权。交完权，2大监军，胡锦涛根本手里压根就在军权上根本就没有任何权利，没有权利。你汶川地震调兵都调不了，你看。说胡锦涛在这个家里头，这个那10年里头，在家跟老婆说话，说点私房话都不敢在屋里说，都得出去，在院子里头散步的时候，据说怕。在屋里说被人给听见，就是胡锦涛已经被人给控制到什么程度了？大家可以想一想，
所以才有老同志发改，说你这也不是人过的日子，你说你早点下来算了。就都这么劝他，这么劝他。所以说后来他退下来之后，大家都替胡锦涛高兴，说这下你行了，你自由了。但没想到自由了之后的胡锦涛，这身体一下垮了，一下垮了。那么大家想一想，胡锦涛十年他的任上，那都有哪些东西呢？总体来说啊，35分钟，总体来说应该说是胡锦涛十年是中国的社会问题越来越尖锐的十年，是中国的贫富差距越拉越大的这个十年，是中国的贫富差距越来越扩大的十年，是中国的社会矛盾越积越多，并且多有爆发的十年。大家算算，从2017年说中国人说恐怖主义事件多少，光跟新疆有关的这种袭警啊、爆炸案，什么喀什啊、库车呀、和田呐，什么这些事儿啊，包括什么这个这个，那时候好像是飞机都经常出事儿吧，是不是？一个什么这个。南航是不是有一个什么37爆炸未遂案？2008年3月7号，天津航空有一个劫机案，12年的时候，所以说那时候大多恐那个时候就，并且呢都是发生在什么很多恐怖袭击活动，这种事件还甚至都发生在奥运会的这个举办之前，举办之前，所以那个时候他妈的这可以说是影响极坏，应该说。昆明公交爆炸案啊，什么的，不都是那个时候出的吗？什么75事件，2010年，2009年，2009年，75事件，2005年75事件啊，对，刚到这儿，我们刚到澳洲，这就是拿刀就砍人，所以那个时候是中国应该说是一个，这个，就四处他妈的起火啊，就那么个十年，那么个十年。所以我曾经有这样一个观点啊，改革开放30年最黑暗的时期是胡温时期，当然有很多东西是前20年积攒过来的，但是和胡温的不作为和胡的弱，以及温的他妈的这个叛徒、倒行逆施，这是有直接的关系的，是有直接的关系。那么胡锦涛其任职期间中还有什么？有非典，有禽流感，南方特大雪灾，然后呢是汶川地震，然后呢什么那个什么 NEH 流感、甲型流感，然后青海玉树地震，还有什么10年。2010年的时候，中国南方北方那场洪水洪灾啊，还有什么？还有温州的什么动车事故等等等等这些事。总结一句什么呢？就是胡锦涛那个十年，应该说中国的江山都已经早都不是红色了啊，应该说胡锦涛时期中国的这个挂羊头卖狗肉，这羊头都已经烂掉了，都已经烂掉了，烂掉了，应该说，事实上是中国的社会主义事业在胡温十年已经走到了末路了，就是到那个时候，如果要没有一个18大，习近平上来之后对社会主义的这些个部分程度的这样的回归。那么可能一个世界中国就可以颠覆，甚至都这一毫不是危言耸听，朋友们，这就是上了生动的一课啊，这个要做好革命接班人的这个胡锦涛终于接了班之后引领中国的十年。那么18大呢，这个胡锦涛裸退，最后落了一个高风亮节这么一个美誉，但其实呢，这个18大前后、18大上，包括11、18届一中全会，那斗的大家都记得吧？都记得是不是？有人说胡锦涛在这之前跟江泽民曾经有有有有
这个有一次对话，对话之前的时候，胡锦涛就曾经在中央内部就放过话，就说什么说这个以后的老同志不要干政，我们这些老同志以后也不干政，不干涉下一届胡锦的习近平他们这事儿，然后呢，他就跟老姜说有一次对话，他说以后十八大这个常委这个选择上，尤其中央重要的这个岗位上。重要的岗位，一个是常委，一个是中办主任，你像中组部长，这都是重要岗位。胡锦涛跟江泽民说，你也别提名，我也不提名，咱们都让习近平自己安排，行不行？不知道江泽民是怎么虚与委蛇。胡锦涛说完之后，反正最后的结果，十八大七个常委里头，最少五六个都是江泽民推荐的吧，是不是啊？都是江泽民的人嘛？大家看一看十八大那个常委。你看那七个人是不是啊？所以说，应该说江泽民是在十八大的人事布局上那是取得完胜，然后什么的，胡锦涛这边应该说团派就这个颓势就已经显露了。十八大上这个李元朝没入场，听说是朱镕基反对，然后听说李鹏也反对，这两个任总理都反对李元朝入场，然后呢？这李鹏还反对汪洋进常委，李鹏啊，这周恩来的这干儿子，这李鹏在这一点上啊，我觉得冥冥之中，他还真做对了事儿，明确的反对汪洋进常委，当时他就说这个汪洋和李元朝都有自由化的倾向，李鹏说的，李鹏说尤其汪洋自由化倾向最重，最重。坚决反对汪洋进常委，你看这李鹏，所以总结一下这个胡锦涛十年，最后应该说他就是以失败的这样的一个作为了他的一个结局，就是无可奈何，豁出去，党权、军权，一并全缴出去裸退了，跟高风亮节关系不大。他想恋战，他也做不到。也可能十八大就这一这这最后这个结果，对于胡锦涛来说雪上加霜，对他又一次是最后的一次大的打击。你看他退休以后，这身体就一下子塌了，就不行了，就不行。十八大那肯定是斗了，肯定是斗了。这是结果，这个过程都不好说，都不好学，是不是啊？传闻太多，包括这个十八届一中全会，大家等着，他妈等多少，等一个多小时，这新常委怎么不出来呢？是不是？后来习近平领他们出，习近平说对不起，让大家久等了啊。很多传言，很多传言，说为什么耽误了一个多小时呢？说十八届一中全会，说老同志全到场了，江湖啊、朱莉全到场了，一帮老人压迫着这个习近平，定常选政治局嘛，选常委嘛，说这中间这个为什么耽误多少时候？说江泽民出去上厕所去，回来的时候，到休息室说休息休息，结果睡着了，没有人敢去叫他，都睡醒了以后才过来，耽误多少时，不知道真假，这就是。新中国历史上，中国共产党历史上的一个党魁，曾经的好学生，后来的弱主，胡锦涛。分享到这儿，谢谢大家。